哥弟弟的手机壳那个 OC One 的，老板，先生给你工程，不然这么晚你在这里干嘛？我跟你讲，你幸运有没有漏跳一排？新手机就我在认真检查你们后置的影片上传以后有没有出错。那请问这一个区块是干什么的？这个区块呢是嫂子说叫我在公司要好好考虑一下，到底影片剪得好不好。所以我想说打造一个区域，可以让我可以松一下。哦，你平常已经够拢了耶。等一下，你再说一次我什么？你平常已经够好了耶，还要再看是不是？我跟你讲一件事情，其实我觉得这个区域不是为了我啦，我今天是先测试一下，之后呢是为了所有员工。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们员工呢，包含你，就是你，对，你看我，没看你啊？你有看我？你们都会这样对不对？然后就睡觉嘛。那有时候呢，想要看一下电视的时候，可以往右边看。所以我特别找了一台电视，舒舒服服打造这一区给你们用的，你知道吗？好大一台哦！我只差没有把 PS5放过来而已，这可以吧？因为我们呢在摄影棚那边那一侧呢，那个电视是装饰用，这个是拿来给你们观赏用的。哦，讲这么好听，其实还是给你看的，对不对？没有，真的没有这样。但你知道我选这台电视选多久吗？我选了2个月。哇！可是它真的颜色很好哎，因为我真的思考了很久，然后又想说要找一台不会被 Team 扫骂，然后呢又可以说得过去，我钱才可以花得下去。那你知道这台多少钱吗？你是不是想要进片头了？我不想进，我想先听多少钱，然后我想要去跟丁嫂讲。我先喂你吃一个洋芋片。在你公布价钱之前，我觉得你看的影片很养眼哎，为什么你在看歌舞伎町？因为我太久没有去日本，所以你是想念日本的歌舞伎町，不是对？歌舞伎町呢是在新宿，所以呢我是想念新宿，然后刚好影片找到了歌舞伎町。我觉得你没有办法骗人，你看你现在画面停在哪？停在地下一阶的意思，就是在地下1楼 B1 的意思。哦，熟门熟路的哦。歌舞伎町这个进去以后，你先告诉大家这一台到底多少钱159000块。你为了公司花了159000打造一个沉浸式的歌舞伎町。没有，我跟你讲是有理由的，你们可以听我解释一下嘛。我先讲一下，这一台呢是 LG 的 G2，我选的这一台呢，其实廖阿辉家也选了一台，因为我们是一起买的，我们有合购。两个真的好怪哦。你们两个真的不要在一起聊天了，一直乱花钱。廖阿辉呢是买 C2，然后我是买 G2。那你知道 C2，因为它跟一般电视一样有那种底座，对不对？那我 G2 你有没有看到，它是有点像是画架的设计，也就是说，通常你要放电视的时候，前面都是那个电视柜嘛，但 G2 不用 ，G2 呢，你可以给它一个画架的电视架就可以，甚至于呢。它也可以壁挂架，它的这个好处是什么呢？第一个，这台 G2 呢，它的厚薄度够薄，薄到什么样子啊？把你的 iPhone 拿出来，跟它一样薄，这么薄，就这么薄。我为什么说我选的是 G2，然后阿辉选的是 C2 呢？因为呢 G2 呢，它的亮度呢是比 C2 还来得更高一些，但是两台的规格是差不多的。那为什么它会这么贵？来，我们想象一件事情，你知道它这一台是 OLED 的面板，那 OLED 面板呢，我们最常在哪里看到？手机，对不对？那你 OLED 面板呢，它跟 LCD 的最大特点就是它是自体发光的特性，不需要背光的原因，所以呢导致它的这个的面板的厚薄度它可以到很薄，而且呢它的画面呢又可以更大。那我刚刚说它窄边框嘛，而且它是什么金属的窄边框，它是第5代 Alpha 9 AI 影音的处理器。它的好处是什么？第一个它可以亮度提升，你知道 OLED 其实在黑色的地方呢可以更黑。我今天不是为了歌舞伎町，而是为了我要让你看到它解释就是掩饰。有，我刚刚真的有发现，黑色都看得到，就是黑色的地方你会觉得它是真的非常的饱和，不会像以前有些那种黑色的地方看起来好像雾雾的埋上一层什么东西。对，那种感觉是不一样。而且我要照顾我们所有的员工的眼睛啊，所以我要选择了这个 OLED 的面板。豆子姐给过吧？我是觉得你要再端出一些更说服力的东西。好，那我要继续说哈。我们刚刚看黑色的部分，暗部的表现已经真的很出色了。我想看一点比较色彩鲜艳的表现如何？色彩鲜艳是不是？那我们就看旁边这个好了，好不好？这个是意大利。我没有去过意大利耶，我感觉很漂亮。而且你知道意大利有个重点吗？披萨，帅哥很帅。那不适合大家去。员工旅行够了够了，我们公司男生太多了啦，所以不适合去意大利。我们公司男生也就你跟导演而已，还有谁？很漂亮耶。好，那我顺便讲一下哦，它呢，其实我刚刚说它有个 AI 处理器嘛，所以它的亮度呢会提升，有一个叫增亮引擎，亮度会提升30%。那另外它在 AI 动态色彩的调整技术，它可以跟传统的色彩比起来，你有没有看到那个区块的细节的调整从500
500个的区域可以变成5000个区域，所以你有没有看到它的色域啊跟对比度，你会觉得是不是超高的？我觉得很饱和。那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是用静音的状态，等一下我把音乐把它开下去以后呢，你可以看到它有那个配备了杜比世界 IQ 跟杜比全景声，所以呢，光电视的音效就可以模拟7.1.2声道了，所以它的那个声音的音效其实是很足的。我想先插播一下，我觉得它光是你刚刚认真看它那个建筑物哦，其实挺锐利的。后置姐，你每天都在剪片，都在看荧幕，你感觉怎么样？我觉得它的那个饱和度很好，饱和度很好，对不对？非常美，真的很像一幅画一样。因为我自己很喜欢这种色彩，所以你的影片我都会调成这种颜色。哦，真的吗？你让你看起来太辣。我又倒了。好，再绕回来。那你知道呢？它有美国的低蓝光的一个显示认证，跟德国莱茵的护眼认证，所以其实是很不错的。意思是可以疯狂的追剧。对，其实很棒哦。霍志杰，我刚刚突然有一个灵光一现，有一个想法，我决定把你的 PC 呢放在这里，你休息的时候可以继续剪片。哦，然后想睡的时候就直接躺在后面。对，是不是？你怎么可以助长这种冗员的风气？好啦，那我们先绕回来。等一下我刚刚说那个声音的部分让大家听，对不对？在听之前呢，它其实它的接口有 USB 的有3组，然后 HDMI 2.1有4组，这什么意思呢 ？PS5 你可以装4台，因为它支援到 HDMI 2.1，而且它还有一个实体的网路孔。那当然呢，它其实也支援光纤的输出了。然后我先讲一下它无线的部分，它无线的部分支持蓝牙 5.0哦。然后另外呢，你可以看它解析度呢是4K 解析度，对不对？而且呢，它有支援 DC 调光，120赫兹的萤幕高更新率，Speed 的色彩，而且呢，它有支援到 Dolby Vision 的 IQ 跟 HDR10、HLG。然后音效呢，我刚刚有讲过，它有支持杜比世界嘛。那它的刚刚的 AI 的自动功能呢，可以自动的强化画面，而且调整亮度，然后选择呢显示的类型跟调整音量。那重点是另外一个我个人觉得很好用，就是它的智慧遥控器。怎么说呢？你看了，我现在用它，对不对？它这边呢就跟滑鼠滚轮一样，看到我按回来，然后呢我按一下，你有没有看到？它可以自己选择，很流畅哎，很流畅，就跟滑鼠一样啊。你看它滑鼠就会出现了，然后你这边上下左右你还可以配合它来操作。其实它不会说只是2选1，它是可以一起的。可以一起的，你可以滚，你可以滚。他叫我们滚哎，那你就自己录哦。好，然后呢，握感非常的好，而且它也可以声控输入。那我个人很喜欢这个体感的这个输入，我觉得很棒。而且它有快捷键哦，你可以看到它快捷键啊，这边有 Netflix、Disney Plus， 其实都有，这2个是大家最常用的嘛。好，那所以其实我自己最常用的是，我会结合这个左右的方向键，然后再配上这个滑鼠。你看我滑鼠滚轮，你看我是用滚的。哇，真的，而且很敏锐耶，因为有一些平常用那个遥控器，有一些它其实反应速度不会那么快。对，而且你看我刚刚是不是用滚的，对不对？对，我还可以用体感呢，你看。哇塞，有没有？这你要打游戏，打游戏一样可以自己选择，选择你要的以后再把它按下去就好了。那你知道呢？它的电视内建的喇叭的瓦数呢是60瓦。你知道这个60瓦，如果像我跟 Tim 嫂平常呢周末在家里都会看电影跟追剧，我觉得呢就少了一点什么东西，少了一点让我感觉震撼、身临其境的那种感觉，是不是？这时候我觉得就要加一点小配备。什么小配备呢？来，整箱给它端进去。我有，后置姐你很有心机耶，我要放在我脚上。沉浸环绕音效，没错，因为我们就是要打造一个，你知道，人家说为什么要有舒适圈？就是如果你逃离舒适圈，就是因为这是阿辉的至理名言，你要离开舒适圈，是因为你的舒适圈打造的不够舒适，所以我们要打造更沉浸式的家庭。好哦，那我跟你讲一件事情，桑巴大家都会觉得应该很长，对不对？没有，它很小，它只是一般的桑巴的1/3大小而已。然后另外呢，你们看到它是3.1.2，3呢是主体，1呢是重低音，2呢是天空声道。所以这么小一个还有重低音天空声道，而且总瓦数到320瓦。我跟你讲这么多，我们是直接把它拆开以后直接放上来，好不好？好，我跟你讲，它就是这么小一个，真的很小，而且这个呢很像嫂子你最爱吃的一个东西——闪电泡芙，它又称闪电泡芙机。它的主体其实都跟别家的桑巴的那颗重低音的是一样大小，还更小。对，然后呢，你可以看到它的3嘛，左右喇叭跟前置喇叭，然后重低音.1、.2嘛，2个天空声道。所以它该有的也都有。然后呢，它一样有支援 EARC 啊，然后光纤啊、HDMI 2.1啊，它都有全部支援。重点是，你知道它这个喇叭的音响还有通过他们有一个英国的一个音响技术的认证。那这个认证是什么？顶级车款的定制都用他们家的音响。老板，我刚刚接上去的时候超方便的，它直接就是接收到了，是不是？而且你知道它跟手机配对也超方便，你下载它的 APP 对不对？打开蓝牙马上就找到。重点是如果你没有手机 APP，你
可不可以操控它？一样可以，它一样有附一个遥控器，你可以从这遥控器操作，比如说蓝牙连接啊，然后大小声啊，这边也是可以控制的。重点是它的配对方面，其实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对不对？Giây phút em gặp anh là em biết em si tình, chính em sẽ làm anh chơi vơi trò chơi hết. It's getting waiting, waiting. 除了这个以外呢，你可以看到它不管是 LG G2 的电视，或者是他们家的那个音乐播放，其实都可以透过 iPhone 也都可以连接，没有问题。对，电视有支援 AirPlay 2，然后呢，你要听 Apple Music 呢，你也可以从 LG 的 Soundbar 来听。它是多平台的 App 都有吗 ？iOS 跟 Android？iOS Android 全部也都有，其实都是可以共用的。怎么样，勺子？我觉得这投资可以了，很不错吧？我花这钱很值得吧？那你觉得放在家里还放公司？当然放公司啊。那放公司跟放丈母娘家？我妈妈没有在体验这个，那还好。我有在体验。等一下，你说什么？我们要打造一个快乐的工作空间，大家才会愿意上班。哦，好像很可以哦，哈。那这一套我们就到时候看员工想要放哪里，让他们在那边自己做沉浸式的体验。听说有人想要玩 PS5 沉浸式体验玩哈利波特的游戏，耶！感觉跨年他就会在这里了。对，还是跨年大家就用这一组来玩游戏、看电影，很适合大家团聚在一起，是不是也不错啊？哈，好啦，今天呢就是开箱一下沉浸式体验我们的这个 LG 的整套的电视影音套组给大家，喜欢它的下面的下次见，拜拜。